有看过快包不起来的春卷吗？大家好，我是 Rain， 这一次要带大家一起来品尝大排长龙也要吃到的春卷啦。任君挑选甜度及口味，再来就是放上满满的配料，层次相当的丰富，每个配料都是大把大把的放，整个都快满出来啦。这么大的一个春卷只有70元。吃完一卷只能说太满足啦，还有什么厉害的春卷呢？欢迎大家底下留言，我们下次见。